各位长官还有与会来宾，大家好，我是你的演的团队。那首先呢，先请各位长官来宾来设想一个情境：当你是盲包，就是看不见，或者是对周遭其实能见度是很低的时候，那你的好友轻轻走过来，然后拍着你肩膀，跟你说声嗨，跟你打个招呼，当下你是不是会疑惑或者尴尬？因为你不知道他是谁，所以你叫不出他的名字。这就是我们最主打的一个功能，就是我们想要让网友能在社交圈生活这一块，化被动为主动，先向好友说声嗨。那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团队的组织。那哲阳和陈浩主要是负责程式码还有技术的执行面，而子杰呢主要负责行销，我是负责追踪精度还有 UX 以及 UI 的设计。那首先会先跟长官说说我们的理念目标，以及我们有做使用者需求的洞察和分析。最后我们整个服务的系统架构还有商业模式的部分，最后再做一个总结。首先，我是你的眼，总共主打4个功能。第一个识别有，那识别有这一块就是期望他们能化被动为主动，向朋友说声嗨。那第二点就是识别是，就是开拓新资讯的管道。然后让他们能拥有新讯息的推播的接受管道的来源。第3点就是识别心，那当他们如果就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，或者是觉得有危险的时候，他们想要求救，但是可能会觉得尴尬或者害羞，所以我们的 App 可以降低他们的心理负担，让他们去来做一个求助的讯号。第4点就是识别地，也就是协助他们建立他们的心理地图。那接下来这个就是一个使用者使用的环境的示意图。其实我们现在的社会环境呢，也有在落实一些友善环境的部分，但是呢，其实对盲包这一块还有一些不方便和不友善的状况。那假如它能透过 Beacon 的布点，还有以及连接我们 APP 的一些运用的话，其实是可以改善这些不便的。那接下来我们所做一些使用者的需求和洞察分析。首先我们做了一个论文探讨的部分，还有模拟情境，还有情境分析，来探讨洞察他们所潜在的一些需求。然后再以这些需求呢，向我们学校的盲包做访谈调查的部分，然后总结一个需求报告。那在论文探讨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导致网友无法接触第一手资讯。因为呢，他们接触新资讯的管道太狭隘了，他们只能从亲朋好友或网络上得知消息，然后往往无法跟上同侪们之间的话题。然后第2点就是情境模拟的部分，他们需要识别有的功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常常有人打招呼，却不晓得对方是谁的窘境发生。第3点就是情境故事分析的部分，分析的结果，我们发现盲人与朋友主动打招呼后，之后会产生一个更大的需求。也就是话题的开头和延伸。那第4点就是访谈调查。其实盲生接触资讯的范围是取决于他在社交上的活跃率。那再来就是我们整个服务的系统和架构。那可以透过这张示意图来看到，跟刚刚前面比较不一样。他们可以透过我们云端整个服务，还有我们 APP 的功能，可以知道自己身在何处，可以知道，前面对方他是谁，我可以主动去跟他说声嗨。那我也可以知道，最近有什么新闻或者新活动，来做一个话题的延伸。那这是我们商业架构的部分。这边最主要是要说一下我们的关键伙伴。关键伙伴可以是地方政府、中华民国环境工程学会，或者采访法人资讯工业策进会、学校、市教协会。而我们的价值主张就是，我是你的，也是让网友先向好友说声嗨。那我们整个的顾客关系呢，是围绕在社交主导权。那接下来就是做一个总结。那我们共享创新性其实和其他的 App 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其他可能就是主打的是协助盲人的定位，而我是你的研究最大不同处是专注于网友社交，这也是我们最创新的一个地方。那再来就是系统完成与资源整合程度，我们有参加 Translation 的竞赛。那资策会的教研处的杨先生也给我们一些建议，也有参加那个 Yes I Do 的那个资助。那现在我们目前就是正在着手校园布点的计划。那最后呢，就是未来 Beacon 会像 WiFi 一样遍布周遭环境，
个 beacon 呢，都能成为毛毛的眼睛，相信可以创造环境的有序性。那谢谢大家，我是你们的眼，谢谢。